2023年跟着梦丽姐爱健康哦。今天梦丽姐要带大家来逛一下菜市场。我们今天来买一下冬瓜。那小时候呢，我们在金门的时候啊，爸爸也是有种冬瓜哦。那时候觉得每天都吃冬瓜，真的是会吃到腻。可是现在呢，觉得冬瓜也是一个非常好的蔬菜。那今天梦丽姐带着大家来认识一下冬瓜。那冬瓜呢，在瓜熟之际呢，它的表面呢会有一层白色粉状的东西，就像冬天的白霜，所以名为冬瓜。不过冬瓜却是在夏天生产的，各位知道吗？那冬瓜的营养跟功效呢，也跟大家做一下分享。冬瓜里面的这些皮啊、籽啊、肉啊，还有叶啊，都是可以入药的。那冬瓜籽为冬瓜干燥成熟的种子还有多种的枝子那冬瓜肉的话呢性味甘甜，然后热量啊还有就是说它含钠的量非常的低那对我们动脉硬化啊还有就是冠心病啊就是高血压啊还有肾炎啊水肿啊等疾病都有良好的一个治疗作用。那它含的营养里面有蛋白质啊还有糖类以及膳食纤维、维生素 C 等多种的营养素。所以说呢很多人都不喜欢吃冬瓜，因为我周遭的朋友都跟我讲说冬瓜像我有时候啊都会煮冬瓜排骨汤真的很好喝。那各位粉丝朋友，你们是不是也常常去逛菜市场，等到不知道要煮什么什么汤给家人喝的时候，也都会买一块冬瓜回来煮排骨，这样子是不是很好很好，对不对真的很好喝。所以说呢，菜市场就是我们的营养宝库。今天梦丽跟大家分享我们家里以前常常种的冬瓜，2023年跟着梦丽姐一起爱健康，希望大家透过梦丽姐的分享，能够让自己每天都健健康康。谢谢大家，谢谢。